狐狸猫和小树蛙来到服饰街挑选衣服。狐狸猫买了几件他觉得不错的衣服。回到家以后，狐狸猫看了衣服上的标示，产生了疑惑。狐狸猫不知道标签上的成分有什么差异。小树蛙请狐狸猫回想之前上课学到的聚合物。小树蛙接着告诉狐狸猫，衣服的纤维均是聚合物加工制作而成，纤维又可以分为天然纤维和人造纤维。我们可以先了解所有衣服的成分，再用简易的检验法分辨衣服的纤维类别。接着，狐狸猫将衣服摆好，发现每件衣服的标示都不同，有棉、亚麻、蚕丝、雷银、聚酯纤维和奈伦。这些成分可以先分成天然纤维和人造纤维。小树蛙接着将衣服分类，棉、亚麻、蚕丝等都属于天然纤维，而雷银、聚酯纤维、奈伦等则属于人造纤维。不过狐狸猫不知道这两种纤维的差异是什么，所以小树蛙向它说明，天然纤维和人造纤维的来源不一样。天然纤维分为植物纤维和动物纤维，植物纤维成分主要为纤维素，像是棉和亚麻，而纤维素的主要元素为碳、氢、氧，且由葡萄糖单体聚合而成。动物纤维则是由蛋白质组成，例如动物毛发、皮毛等加工而成。羊毛和蚕丝就属于动物纤维。狐狸猫接着问小树蛙，那刚刚介绍的人造纤维特性又是什么呢？小树蛙回答，人造纤维还可以再分为再生纤维和合成纤维哦。再生纤维是将植物的纤维素透过化学品处理后，重新抽成丝状，再依照需求制作成不同的服饰。合成纤维则是透过石化原料经由人工合成。狐狸猫听完后，想进一步了解不同纤维的特性，这样下次买衣服时就知道如何挑选了。小树蛙请狐狸猫试着形容刚刚介绍过的植物纤维、动物纤维、再生纤维和合成纤维这四种纤维，分别有什么特性。狐狸猫只想到植物纤维制成的服饰比较容易吸水，透气性也比较好。像100%纯棉的 T 恤的优点是容易吸湿，比较透气。小树蛙接着说，没错。而动物性纤维的服饰则比较保暖，像是羊毛衣。再生纤维因为由植物纤维重新制成，所以吸水性较好，但不耐拉扯。而合成纤维则是韧性比较强，不容易皱。狐狸猫对小树蛙说，我想试试看提到的简易方法来分辨各种纤维。于是小树蛙提议明天到实验室做简易燃烧法的实验。听到燃烧法，狐狸猫问小树蛙，难道要燃烧整块布料吗？小树蛙摇摇头说，不是，是需要把纤维从布料中拆解出来。所以便请狐狸猫找找看有没有要淘汰的衣服，把纤维抽取后明天带到实验室。隔天，狐狸猫准备了棉、羊毛、雷银、聚酯纤维四种不同的纤维。小树蛙说，接下来可以用燃烧产生的气味、烟、残余物等等来分辨纤维成分。首先要准备酒精灯，并夹取要观察的纤维燃烧。小树蛙先燃烧植物纤维的棉，狐狸猫观察到棉碰到火很快就燃烧起来，并产生些微不明显的白烟，而且狐狸猫还闻到一股味道，但它不知道这是什么味道。小树蛙说，植物纤维燃烧时会有类似纸张燃烧的气味。接着请狐狸猫观察棉的残余物并形容一下。狐狸猫发现棉的残余物是灰白色的，而且可以很轻易的捏碎。接着小树蛙燃烧动物纤维的羊毛线，狐狸猫闻到一股臭味。小树蛙说明，蛋白质燃烧后会产生臭味，因此动物纤维燃烧的味道会类似羽毛燃烧的气味。
而且羊毛线的残余物呈现小块状，触感略硬，但可用力捏碎。刚刚实验的都是天然纤维，接着他们要实验人造纤维。首先试试看雷蝇，狐狸猫发现雷蝇跟棉一样，碰到火很快就燃烧起来，闻起来也跟棉燃烧后的味道很像。狐狸猫发现雷蝇的残余物是浅灰色的。最后实验的是合成纤维的聚酯纤维，小树蛙一燃烧聚酯纤维后，便产生了一股很臭的味道，而聚酯纤维并没有起火燃烧，残余物是浅褐色硬块。头发也是动物纤维的一种，所以当头发燃烧时，会和燃烧羊毛一样，有特殊的臭味产生。残余物是不规则、很脆的黑色易碎灰烬。狐狸猫简单记录了刚刚实验的结果，只有合成纤维燃烧后产生的是黑烟，植物纤维和再生纤维燃烧后，闻起来是类似纸张燃烧的气味，动物纤维燃烧后闻起来是毛发燃烧的气味。合成纤维燃烧后，依据燃烧物会有不同的刺鼻味道，例如芹菜味、沥青味等。最后，植物纤维、动物纤维和再生纤维的残余物都是碎屑，但合成纤维燃烧后，残余物则是浅褐色硬块。而根据燃烧物不同，也可能会产生不同观察现象。小树蛙提醒狐狸猫，燃烧法分辨的纤维需要是100%纯成分的，才可以用此方法分辨。如果用两种以上的成分混合，可能就会难以辨别，或影响测试结果。做完实验的狐狸猫将所学做了重点整理。天然纤维包含植物纤维和动物纤维，植物纤维成分主要为纤维素，动物纤维成分主要则为蛋白质。人造纤维包含再生纤维和合成纤维，再生纤维由植物纤维素透过化学品处理后重新抽成丝状，而合成纤维则由石化原料经由人工合成。纤维可以透过燃烧的方式简易地区分不同的纤维，植物纤维燃烧后会有类似纸张燃烧的味道，产生的残余物是轻如羽毛的灰色灰烬，可轻易捏碎。动物纤维燃烧后会有类似毛发燃烧的味道，产生的残余物可轻易捏碎。再生纤维燃烧后会有类似纸张燃烧的味道，残余物是轻如羽毛的灰色灰烬。合成纤维燃烧后，依据燃烧物会有不同的刺鼻味道，燃烧后的残余物则呈浅褐色硬块，而根据燃烧物不同，也可能会产生不同观察现象。最后，和狐狸猫一起脑力激荡吧。生活中常看到两种或两种以上的纤维制作而成的服饰，这样的纤维称作机能性纤维，可以兼具不同纤维成分的优点。想想看，你有看过哪些机能性纤维的说法呢？